魏震保护一下。嗯，因为他没有前锋现在。再给，先停，再打，6-0。阿瑙托维奇在中超的第一轮上演了帽子戏法，而且天津队啊，在最近丢球可以说是一个接一个，这个心态有点崩了。再来看远端，王晨超、阿瑙一直在要这个三中卫，现在就形同虚设了。因为对持球人没有压力，后排基本上都是插的杆，就没有什么防守，你传球质量太高了。是，那这种球就目送阿瑙托维奇。